拌淋酱汁，再夹一块卤到香又透的三层肉，再不然就是放上最油亮弹 Q 的控马，彰化人就爱吃这一碗。宵夜的时阵，就剩安尼啊，就无控马饭啊，宵夜就无控马饭啊，就剩饭安尼尔。抵抗非洲猪瘟，就为了保住这一碗控马饭，这象征中台湾居民生活宵夜场的灵魂之一，不止彰化有，台中更要有。我这家啊，伊拢咪老家都有嘛，像我这台湾咧食咧上好食，较无遐油啦。庶民小吃，就连镇南宫董事长严清标，暗夜里也要捧着一碗大口扒饭吃控马。方便吧，应该是简单又方便呐、啊。早上有多少人？来这里哦，晚上差不多也是控马饭时钟从白天卖到大半夜，醒着想吃，快睡了还能再来一碗，根本不用担心宵夜场吃不到。生活在中彰投地区，除了来碗控马饭当宵夜，还有商圈夜市的小吃。你要等一下，你要拿镜头，拉。深夜冒着低温排队，绝对要吃到的宵夜龙虾粥。门口帮我抽号码牌哦，上面会叫号点餐哦。还有这个深夜排队美食古巴三明治，热的香的都在宵夜时段能买到吃到。中台湾的宵夜时间拉长战线，选项多元又精彩，饕客品尝之际还是得想想身体指数该不该在大半夜不忌口的放肆吃下肚。台视五桥镇长张俊栋台中报道。